岛第5天，我们今天要开1个小时半去到冰川。终于抵达了冰川。由于时间不多，我们只选择了最短、最容易而所需时间最少的 S1 路线。这是一条平路线，可以步行到冰川边缘，来回步行时间大约1到2个小时。哇哦，壮丽的冰封景色以震撼冰川，是领略冰岛冰川之美的绝佳目的地，并非其唯一一条分支冰舌。磅礴无垠的冰盖下，实则隐藏了冰岛最活跃的火山之一。太漂亮了！好了，欣赏完了美丽的冰川，我们现在前往第2站斯瓦蒂瀑布。终于抵达了斯瓦蒂瀑布。斯瓦蒂瀑布也称为黑瀑布，是一个独特的瀑布。徒步前往斯瓦蒂瀑布，我们需要1个小时半的路程，来回路上有明确的标记。哇，形成了30分钟后的水深就3深入河，黑白交叉的瀑布奇景，即将感受到能量的开朗。瀑布周围环绕着黑色的岩柱，因其壮观的环境，特别是其由深色六角形玄武岩柱组成的结构。走完了斯瓦蒂瀑布，现在我们要前往下一站了。现在我们要驾驶40分钟的车程，到杰古沙龙冰河湖。终于抵达杰古沙龙冰河湖，先填饱肚子，吃一下午餐吧。这里的龙虾汤与龙虾面包是超好吃哦。好了，吃饱了，开始来说说。哇哦，杰古沙龙冰河谷，美景神奇见秀。冰块的融化快速，温冰在时间的见证下，河湖中的缓缓消融。在河湖中还可以看到海豹的踪迹。冰块还可以缓缓地移动，冰湖内始终漂浮着许多巨型冰块。站在湖边，可以看到湖对岸的建在水中的冰蛇。就是你 advertisement 那些 sit on the amphibian 没有 Antarctica 我们的冰越来越大力 OK 结束了美丽的杰古
沙龙冰河湖。我们现在要前往最后一站——钻石黑沙滩。钻石黑沙滩是因为漂浮在冰上，常常被冲到海边，看起来像黑色沙滩上的钻石。透明冰块，特别是在阳光明媚，冰块反射着的太阳光芒，犹如钻石般闪亮，是一处举世无双的奇迹。这里被誉为黑色钻石海滩，并不是因为真的有钻石存在，而是因为这种景观让人心驰神往。周围宁静而简约的风景，以黑白对比，产生强烈的视觉冲击力，使这个地方散发出一种别样魅力。踏上这片与众不同的沙滩，你将体验到独特的自然美。你可以尽情感受大自然赋予的澎湃力量，让人心灵震撼的宁静和壮丽。好了，享受完了黑沙滩，是时候回家了。第6天，只需21分钟的车程，就能抵达斯托克角。这里的景色美得令人屏息，犀角山形状独特，被戏称为蝙蝠山。山影倒影在湖面上，美不胜收，有人还称之为倒影山。天空之镜，这艘船历史是海域长洋的维京人，曾经是出色的航海家。他们驾驶自己精心打造的船只，顺风顺水，经历殖民了许多澳洲地区。他们统治了整整3个世纪，对澳洲产生了深远影响。这个时期被称为维京时期。这没经开发的角落充满了纯净休闲的宁静，当你一踏进其中，仿佛脱离城市喧嚣，进入一个让人心欢神怡的奇幻世界。好了，观赏完了斯托克角，我们是要前往下一站呢。第2站，我们需要驾驶2个小时40分的路程。在这2个小时40分钟的路途，还好有冰岛的马儿，它们多可爱、多帅气，只有真正和它们接触过才知道。我简直是跟枪着扑向他们，他们也热情地迎上来。人类总是忍不住通过抚摸去展示友好，这个小伎俩当然要用上，只是不是一开始他们就会习惯你的抚摸。第2站斯图古拉吉尔峡谷拥有世界上最壮观的玄武岩柱，巍峨矗立在碧绿的冰川河上，构成了令人惊叹的自然奇景。这些玄武岩柱是火山岩浆冷却后形成的独特地貌。当火山停止喷发时，在地下缓慢冷却并释放出气体，岩石中的矿物质逐渐结晶，形成大颗粒的结晶体。它们像6边形一样紧密排列在一起。来到这里，将会被这些神奇的自然景观所震撼。今天的旅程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哇哦，北极光又再次赴约了，感恩北极光。
在第7天的旅程中，我们将驱车行驶2小时13分钟，前往一个被称为塞尔福斯瀑布的地方，它位于戴提瀑布的东部。需步行一小段，大概15分钟至20分钟。亲眼目睹塞尔福斯瀑布水量之巨时，会被它的壮丽所深深震撼。管戴提瀑布的高度和气势非凡，但塞尔福斯瀑布仍散发着自己别样的美丽和广袤景色。这座钻石圈景区的亮点，它绝对能让人感到心潮澎湃。好了，结束了塞尔福斯瀑布，现在要前去巨大的戴提瀑布，要驾驶57分钟路程从西到东部的第2个戴提瀑布，又被称作崩塌的瀑布，但当地人亲切地称呼它为巨魔瀑布。需步行一小段，大概15分钟至20分钟。崩塌的瀑布之名似乎暗示了它的震撼、惊艳。亲眼目睹，才能真正感受到它庞大规模和充满力量的景象。哇哦！这个瀑布独特的切割方式，让它东西两侧呈现出截然不同的景色。每一处都令人陶醉，踏足此地，会被迷人的风景深深吸引，仿佛融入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好了，欣赏完了戴提瀑布，现在要去下一站米湖火山地热谷，驾驶33分钟路程。在米湖区，火山地热谷是绝佳之选。眼前是一片不生草的土地，冒着烟，受高温和火山活动影响，周围的土壤像釉彩一样，形成了独特的景观。还会看到几个小土丘不断冒白烟，发出咕噜咕噜声音，据说是火山喷气孔，在活跃的火山地区常见。火山地热谷观景台旁冒泡的火山泥浆池，给你带来真实的温度感。围栏低矮且没有遮挡，完全不妨碍这如画美景。一片冒烟的大地引人注目，靠近一点，滚烫的泥浆池和浓郁的硫磺气息让你感受到它的活力。水被岩浆加热，蒸汽从裂缝中冒出。除了水蒸气，还有各种化学变化气体，闻起来浓重的硫磺味，完全可以感受到那温度。好了，感受完了，是时刻回家。第7天旅程结束，是时候好好享受晚餐了。第8天，开车仅40分钟就到达了众神瀑布。这瀑布一看就会被它吸引，当地人可称其为美女，形状独特，让你近距离欣赏。在云雾缭绕的山脉背景下，呈现出优雅壮观的景色。
这地方可不是小众景点，还能看到下游的小瀑布 Gaita Falls。瀑布水直流而下，被一块大石头隔开，它的水源来自 Skalfandi 河。忍不住想去感受一下瀑布的冰凉，沿着前面提到的小路走走，路程并不崎岖，慢慢走没问题。天气好的时候，坐在这里放空一下，应该也很不错。仿佛众神怒吼，气势磅礴，景象绝对让人难忘。欣赏完众神瀑布，驾车30分钟来到克雷里冰岛东北区市镇，逛街吃东西，享受一反常态。市中心 Hafnastrati 是最受欢迎街道，找到不错的餐厅、小店、冰岛纪念品。享受时光美味午餐。Hafnastrati 北欧传统房屋涂鸦艺术色彩缤纷。克雷里大教堂是城市符号，爬阶梯鸟瞰全市，高大壮观石柱，设计夸张，玻璃窗美丽。这里有不错餐厅和大超市，不用担心食物问题，需要补给食物、旅行用品。享受过美好时光后，要驾驶2小时26分钟车程，到达美丽的劳加尔坝基酒店。酒店外有私人热水浴缸，让你尽情放松。房间宽敞整洁，温暖舒适。结束完分享更精彩，敬请期待哦。